即将在3月25日带着全新专辑回归歌坛。昨日官方也公开了正规五辑的完整曲目表，包括双主打歌以及先前释出的先行曲，总共包含了10首歌曲。一如往常的，这张专辑的所有歌曲都是 IU 亲自填词。令粉丝们惊喜的是，这次 IU 不但和定一同合作了歌曲，还邀请了乐童音乐家的灿赫参与了作曲，准备带来有别于以往的全新风格。有这么多值得期待的合作伙伴，再过2个礼拜音乐大坝就要回归啦，粉丝们准备好了吗？